两个人爱我到底是一种快乐还是一种折磨甜蜜苦涩为何一定要我要我做一个选择爱两个是你的谁来管我然后排排坐反正呢感情的漩涡让我手足抖抽我期望朋友这么做他们却两个都不错他不的歌呢你爱他还是我为什么爱情总会让人迷惑是一种快乐还是一种折磨甜蜜又苦涩为何一定要我做一个选择爱两个是你的谁来管我听你师父的话，稍安勿躁。好，我愿意等。可是我希望得到的是令人满意的答案，这样我才可以和跟我结盟的人有所交代。交代？给谁交代？我已经约了齐国侯的儿子梁君卓共商大事。不行，我不同意你这么做。师父，你别忘了，齐国侯是我朝的叛将，和他结盟我们会吃大亏的。更何况你是打算拿公主的身世做赌注可是我们离恨天的实力实在是有限只有结合同志才有足够的把握这么做冒的风险太大胜算迟早会落到别人的手里所以绝不能这么做这也不行那也不行与其这样绑手绑脚离恨天不如解散算了就算要解散离恨天也得由公主做主不是你我说了算总之我们不能轻举妄动什么？三妹一夜未归？司徒府的人亲自来问我。那三妹能去哪儿呢？万人殿那儿也没有，还有就是宫里。她去见皇上了。安宁啊，你说司徒静会去哪儿啊？啊？不知道啊，司徒家全都找遍了。他不会发生什么事吧？啊？他会出什么事儿啊？有人会对他不利呀、啊。嗨，他都是老江湖了，只有他害别人的份儿，别人哪能害得着他呀？那也未必，那小龙虾也结了很多仇家呀。也对，文涛、梁君卓都是他的仇家。哈哈哈哈哈哈！来来来。只要你们两个人把大爷我伺候好了你们进宫以后一个当皇后一个当贵妃进宫之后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瞧你说的真把自己当皇上呢虽然现在不是但是很快就会是啊不妨告诉你朝廷很快就要被我爹打垮了而我爹呢很快也就要入土了
只要我再等上三五年，这天下就是我梁君卓的了。梁公子如此大放厥词，难道不怕祸从口出吗？你是谁啊？你连赴谁的约都不清楚，还妄想什么坐拥天下？哈哈，哈哈，我只知道有人主动投靠，却没想到竟然是你这样的美人。哈哈哈哈，我二位没看见大爷我正在谈正事儿吗？出去！来吧，说说吧，你凭什么跟我谈结盟之事？我们离恨天分布天下，成员总数过万，而且个个都是精英。我告诉你，牛可不是用来吹的。夺天下靠的不是人多势众，而是取决于民心。民心？你是说你掌握了民心？如果我告诉你，我们离恨天的首领是前朝皇室的后裔，你说这明星是不是在我这儿？你说什么？我只能告诉你，她是前朝的公主，在当年的战乱中侥幸存活，只有她才有资格带领百姓推翻朝廷。你好好想想吧。慢着，我想见公主，当面立盟约。只要你拿出诚意，我自会安排。文涛兄啊，进来聊聊吧。文涛兄啊，你说这个前朝公主到底是真还是假？你说他真的有利用价值吗？一个落难公主就想号召天下，这是不是有点痴人说梦话啊？哎，嗯，不过我倒是有点好奇，想知道她是谁。文涛兄啊，我比你更好奇啊。哦，想要解开这团迷雾其实并不难，我已经派人跟踪了，很快就会有答案。皇上，这齐国侯和云南王的军队这一阶段加强了演练和调动，皇上，我们不得不防啊。不过局势还没有恶化到不可收拾的地步呢。我知道皇上手里还有个法宝，那就是和白云飞的交易。可是皇上，这交易有十足的把握吗？朕虽然很看重白云飞的承诺，不过朕并没有把宝全压在这上面。皇上这样做很对呀，臣以为这云南王可不会听儿子的话。是啊，所以我们还是得做好战争的准备啊。可是皇上，战争可是下策呀。那丞相，你还有什么其他的好办法吗？其实齐国侯和云南王陈兵边境，他们是想给皇上一点压力。依臣之见，只要皇上承诺不削藩，他们就会把面向中原的大军调开，这样一来危机就会迎刃而解呀。嗯，这未必是个好办法呀。啊，他们一陈兵我们就退缩，会把他们给惯坏的。这一招好使了，他们就会老使，朕总有一天会受不了的。可是皇上，这可是缓兵之计呀。他们永远不会让朕喘过气来的。不行，朕不会退缩的。而且朕觉得丞相还是从现在开始就尽力做好战争的准备事宜吧。皇上，请您三思啊。削藩的决心朕是不会动摇的。太后驾到。太后。母后。丞相，我来没打搅你们谈事吧？啊，已经谈完了。那就好。皇上，这司徒静还没找到吗？还没有消息呢。这孩子这么善良，上天会保佑他的。再增派些人手吧。啊，是，有劳母后挂记。到现在呀，我还没见过这司徒静呢。
这次找到他，一定带他来见我，我会好好待他的。这就是我和皇上还有三妹结拜的地方，有时候我们三个人都会来看看。你们那时候是真心结拜的吧？是啊，我们三个人感觉很投缘，三妹最兴奋，皇上最深藏不露，我这个当老大的觉得很有责任感。可你这个老大当的并不怎么样。徒有虚名。何止是徒有虚名，简直都快成恶棍了。我就那么没水准吗？我又没说错你，你二弟和三妹动了真感情，可你却突然从中作梗，横刀夺爱。你说你和抢文强的梁君卓有什么区别？你拿我和梁君卓比有什么不可以？梁君卓是贿赂文章，而你也是做交易，你们的目的都是要把一对有情人拆散。其实你的行为还不如梁君卓，梁君卓毕竟和司徒剑南没什么关系，而你却是皇上的结拜兄长。你说的我心里真不安啊。事实本来就是这样。可是安宁啊，我跟梁君卓不一样，我不知道三妹跟皇上的感情已经这么深了。那你现在知道了，你要怎么做呢？是继续学梁君卓，还是真的要有个大哥的样子呢？白云飞，在我心里你还是个真正的男子汉，我知道你是最优秀的，我曾经那么喜欢你，别让我失望好吗？我希望我倾心喜欢过的男人是个真正的好男人，是个不可替代的男人。安妮，我越来越觉得你比我懂事，在你面前我像个不懂事的孩子。那不过是因为在这件事情上我说的的确有道理。其实在很多事情上你的见识都是那么大度和超然。要是这样你就学我一点，大度和超然常常能够使人放松。真的吗？真的，不信你试试。怎么试啊？放下司徒静，如同我放下你一般。其实一直以来我都是一个自认为清高的人，我不愿意再像梁君卓那样做一个横刀夺爱的人。我放弃司徒静。白云飞，我就知道你是个好人，虽然你眼中有泪，可是你的心里已经不紧张了，已经放松了，是不是？别灰心，这个世上好女孩多的是，你去找吧，总会有第二个像司徒静一样的女孩深深地打动你。如果你找到了，就来告诉我这个朋友，我会去替你说媒的。安妮，你怎么哭了？因为人心的美好，所以我感动得落泪了。走，好朋友，我们去找皇上，我要告诉皇上和三妹，交易取消了。两个人爱我到底。
锁。看见了感情的漩涡，让我手足抖颤。我期望朋友怎么做，他们却两个都不错。他不的歌你爱他还是我，为什么爱情总会让人迷惑。是一种快乐，还是一种折磨？甜蜜又苦涩、啊，为何一定要我让我做你的选择？爱让的是你的血来换我。听你师父的话，少安勿躁。好，我愿意等，可是我希望得到的是令人满意的答案，这样我才可以和跟我结盟的人有所交代。交代？给谁交代？我已经约了齐国侯的儿子梁君卓共商大事。不行，我不同意你这么做。师父，你别忘了，齐国侯是我朝的叛将，和他结盟我们会吃大亏的，更何况你是打算拿公主的身世做赌注。可是我们离恨天的实力实在是有限，只有结合同志才有足够的把握。这么做冒的风险太大，胜算迟早会落到别人的手里，所以绝不能这么做。这也不行那也不行，与其这样绑手绑脚，离恨天不如解散算了。就算要解散离恨天，也得由公主做主，不是你我说了算。总之我们不能轻举妄动。什么？三妹一夜未归？司徒府的人亲自来问我。那三妹能去哪儿呢？万人殿那也没有，还有就是宫里。她去见皇上了。安宁啊，你说司徒静会去哪儿啊？啊？不知道啊，司徒家全都找遍了。他不会发生什么事吧？啊？他会出什么事儿啊？有人会对他不利呀、啊。嗨，他都是老江湖了，只有他害别人的份儿，别人哪能害得着他呀？那也未必，那小龙虾也结了很多仇家呀。也对，文涛、梁君卓都是他的仇家。来来来。只要你们两个人把大爷我伺候好了，你们进宫以后，一个当皇后，一个当贵妃，进宫之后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哦、瞧你说的，真把自己当皇上呢。虽然现在不是，但是很快就会是。啊？不妨告诉你，朝廷很快就要被我爹打垮了，而我爹呢，很快也就要入土了。只要我再等上三五年，这天下就是我梁君卓的了。梁公子如此大放厥词，难道不怕祸从口出吗？你是谁啊？你连赴谁的约都不清楚，还妄想什么坐拥天下？哈哈，哈哈，我只知道有人主动投靠，却没想到竟然是你这样的美人。哈哈哈，我二位没看见大爷我正在谈正事儿吗？出去！
来吧，说说吧，你凭什么跟我谈结盟之事？我们离恨天分布天下，成员总数过万，而且个个都是精英。我告诉你，牛可不是用来吹的。夺天下靠的不是人多势众，而是取决于民心。民心？你是说你掌握了民心？如果我告诉你，我们离恨天的首领是前朝皇室的后裔，你说这民心是不是在我这儿？你说什么？我只能告诉你，她是前朝的公主，在当年的战乱中侥幸存活，只有她才有资格带领百姓推翻朝廷。你好好想想吧。慢着，我想见公主，当面立盟约。只要你拿出诚意，我自会安排。文涛兄啊，进来聊聊吧。文涛兄啊，你说这个前朝公主到底是真还是假？你说她真的有利用价值吗？一个落难公主就想号召天下，这是不是有点痴人说梦话啊？哎，嗯，不过我倒是有点好奇，想知道她是谁。文涛兄啊，我比你更好奇啊。哦，想要解开这团迷雾其实并不难，我已经派人跟踪了，很快就会有答案。皇上，这齐国侯和云南王的军队这一阶段加强了演练和调动，皇上，我们不得不防啊。不过局势还没有恶化到不可收拾的地步呢。我知道皇上手里还有个法宝，那就是和白云飞的交易。可是皇上，这交易有十足的把握吗？朕虽然很看重白云飞的承诺，不过朕并没有把宝全压在这上面。皇上这样做很对呀，臣以为这云南王可不会听儿子的话。是啊，所以我们还是得做好战争的准备啊。可是皇上，战争可是下策呀。那丞相，你还有什么其他的好办法吗？其实齐国侯和云南王陈兵边境，他们是想给皇上一点压力。依臣之见，只要皇上承诺不削藩，他们就会把面向中原的大军调开，这样一来危机就会迎刃而解呀。嗯，这未必是个好办法呀。啊，他们一陈兵我们就退缩，会把他们给惯坏的。这一招好使了，他们就会老使，朕总有一天会受不了的。可是皇上，这可是缓兵之计呀。他们永远不会让朕喘过气来的。不行，朕不会退缩的。而且朕觉得丞相还是从现在开始就尽力做好战争的准备事宜吧。皇上，请您三思啊。削藩的决心朕是不会动摇的。太后驾到。太后。母后。丞相，我来没打搅你们谈事吧？啊，已经谈完了。那就好。皇上，这司徒静还没找到吗？还没有消息呢。这孩子这么善良，上天会保佑他的。再增派些人手吧。啊，是，有劳母后挂记。两个人爱我到底是一种快乐，还是一种折磨？反正那感情的漩涡，让我守住的。
着，我期望朋友怎么做，他们却两个都不错。调皮的哥们，你爱他还是我？为什么爱情总会让人迷惑？两个人来爱哦，到底是你真快乐，还是你真折磨？甜蜜又苦涩，为何一定要我做你的选择？爱两个学你的学来帮我。听你师父的话，稍安勿躁。好，我愿意等，可是我希望得到的是令人满意的答案，这样我才可以和跟我结盟的人有所交代。交代？给谁交代？我已经约了齐国侯的儿子梁君卓共商大事。不行，我不同意你这么做。师父，你别忘了，齐国侯是我朝的叛将，和他结盟我们会吃大亏的，更何况你是打算拿公主的身世做赌注。可是我们离恨天的实力实在是有限，只有结合同志才有足够的把握。这么做冒的风险太大，胜算迟早会落到别人的手里，所以绝不能这么做。这也不行那也不行，与其这样绑手绑脚，离恨天不如解散算了。就算要解散离恨天，也得由公主做主，不是你我说了算。总之我们不能轻举妄动。什么？三妹一夜未归？司徒府的人亲自来问过。那三妹能去哪儿呢？万人丁那儿也没有，还有就是宫里。她去见皇上了。安宁啊，你说司徒静会去哪儿啊？啊？不知道啊，司徒家全都找遍了。是。他不会发生什么事吧？啊？他会出什么事儿啊？有人会对他不利啊。嗨，他都是老江湖了，只有他害别人的份儿，别人哪能害得着他呀？那也未必，那小龙虾也结了很多仇家呀。也对，文涛、梁君卓都是他的仇家。来来来。只要你们两个人把大爷我伺候好了，你们进宫以后，一个当皇后，一个当贵妃，进宫之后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瞧你说的，真把自己当皇上呢。虽然现在不是，但是很快就会是。啊？不妨告诉你，朝廷很快就要被我爹打垮了，而我爹呢，很快也就要入土了。只要我再等上三五年，这天下就是我梁君卓的了。梁公子如此大放厥词，难道不怕祸从口出吗？你是谁啊？你连赴谁的约都不清楚，还妄想什么坐拥天下？哈哈，哈哈哈！我只知道有人主动投靠，却没想到，竟然是你这样的美人。哈哈哈！我，二位，没看见大爷我正在谈正事儿吗？出去！
来吧，说说吧，你凭什么跟我谈结盟之事？我们离恨天分布天下，成员总数过万，而且个个都是精英。我告诉你，牛可不是用来吹的。夺天下靠的不是人多势众，而是取决于民心。民心？你是说你掌握了民心？如果我告诉你，我们离恨天的首领是前朝皇室的后裔，你说这民心是不是在我这儿？你说什么？我只能告诉你，她是前朝的公主，在当年的战乱中侥幸存活，只有她才有资格带领百姓推翻朝廷。你好好想想吧。慢着，我想见公主，当面立盟约。只要你拿出诚意，我自会安排。文涛兄啊，进来聊聊吧。文涛兄啊，你说这个前朝公主到底是真还是假？你说她真的有利用价值吗？一个落难公主就想号召天下，这是不是有点痴人说梦话啊？哎，嗯，不过我倒是有点好奇，想知道她是谁。文涛兄啊，我比你更好奇啊。哦，想要解开这团迷雾其实并不难，我已经派人跟踪了，很快就会有答案。皇上，这齐国侯和云南王的军队这一阶段加强了演练和调动，皇上，我们不得不防啊。不过局势还没有恶化到不可收拾的地步呢。我知道皇上手里还有个法宝，那就是和白云飞的交易。可是皇上，这交易有十足的把握吗？朕虽然很看重白云飞的承诺，不过朕并没有把宝全压在这上面。皇上这样做很对呀，臣以为这云南王可不会听儿子的话。是啊，所以我们还是得做好战争的准备啊。可是皇上，战争可是下策呀。那丞相，你还有什么其他的好办法吗？其实齐国侯和云南王陈兵边境，他们是想给皇上一点压力。依臣之见，只要皇上承诺不削藩，他们就会把面向中原的大军调开，这样一来危机就会迎刃而解呀。嗯，这未必是个好办法呀。啊，他们一陈兵我们就退缩，会把他们给惯坏的。这一招好使了，他们就会老使，朕总有一天会受不了的。可是皇上，这可是缓兵之计呀。他们永远不会让朕喘过气来的。不行，朕不会退缩的。而且朕觉得丞相还是从现在开始就尽力做好战争的准备事宜吧。皇上，请您三思啊。削藩的决心朕是不会动摇的。太后驾到。太后。母后。丞相，我来没打搅你们谈事吧？啊，已经谈完了。那就好。皇上，这司徒静还没找到吗？还没有消息呢。这孩子这么善良，上天会保佑他的。再增派些人手吧。啊，是，有劳母后挂记。到现在呀，我还没见过这司徒静呢。这次找到他，一定带他来见我，我会好好待他的。这就是我和皇上还有三妹结拜的地方，有时候我们三个人都会来看看。你们那时候是真心结拜的吧？是啊，我们三个人感觉很投缘，三妹最兴奋，皇上最深藏不露，我这个当老大的觉得很有责任感。可你这个老大当的并不怎么样。徒有虚名。何止是徒有虚名，简直都快成恶棍了。
我就那么没水准吗？我又没说错你。你二弟和三妹动了真感情，可你却突然从中作梗，横刀夺爱。你说，你和抢文强的梁君卓有什么区别？你拿我和梁君卓比，有什么不可以？梁君卓是贿赂文章，而你也是做交易，你们的目的都是要把一对有情人拆散。其实你的行为还不如梁君卓，梁君卓毕竟和司徒剑南没什么关系，而你却是皇上的结拜兄长。你说的我心里真不安啊。事实本来就是这样。可是安宁啊，我跟梁君卓不一样，我不知道三妹跟皇上的感情已经这么深了。那你现在知道了，你要怎么做呢？是继续学梁君卓，还是真的要有个大哥的样子呢？白云飞。